说起拿破仑，首先就要提到一个名叫科西嘉岛的地方。这座岛屿位于意大利西部，法国的东南部。离它最近的是一个名叫萨丁岛的稍大一些的岛屿，仅有一岸之隔。科西嘉岛因其独特的地理位置，成为了地中海要地，自古以来就被不断的争夺和占领。11世纪前夜，科西嘉岛迎来了和平。比萨共和国与热那亚共和国共同守护科西嘉岛，使其免遭阿拉伯人的入侵。比萨和热那亚是当时意大利王国中两个独立的城邦国家，均为海上强国，同时也是重要的金融中心。在那不久后，教皇圣俄沃略七世就将科西嘉岛交给比萨共和国统治，科西嘉岛因此获得了长达两个世纪的太平，一直到了13世纪晚期。比萨共和国在梅洛里亚海战中惨败给了热那亚共和国，热那亚趁机从比萨手中夺走了科西嘉岛，但随后又遭到了阿拉贡王国的争夺。直到1453年，教皇同意了科西嘉人的要求，将科西嘉岛交给了热那亚的圣乔治银行管理，至此争端才告一段落。时间来到16世纪，欧洲发生了一场长达65年的欧陆争霸战争，史称哈布斯堡瓦卢瓦战争，是1494年至1559年间发生的一系列大大小小战争的总称。在这期间，科西嘉岛也卷入了西班牙与法国争夺意大利的战争中。1553年，科西嘉岛被法国奥斯曼帝国联盟的一支舰队占领。1559年4月3日，法国国王亨利二世与西班牙国王腓力二世签订了第二次卡托康布雷西合约，其中一条提到要将科西嘉岛还给热那亚。再度掌权的热那亚人出台了一系列政策，不允许科西嘉岛上的贵族参与政治，并且制定了沉重的赋税来压迫民众，这激起了科西嘉人的强烈不满。1729年，科西嘉掀起了从热那亚独立的革命。最初领导这场革命的是路易吉·贾费里和贾钦托·保利，后来由贾钦托·保利的儿子帕斯夸莱·保利领导。1736年3月，科西嘉人加冕德国冒险家特奥多尔·冯·诺伊霍曼为科西嘉国王，他同时也得到了英国与荷兰的支持，科西嘉王国宣布成立，但仅仅存续了不到一年时间。1755年，帕斯夸莱·保利再次宣布科西嘉独立，成立了科西嘉共和国，并用意大利语制定了科西嘉的第一部宪法。1764年，热那亚共和国向法国寻求军事援助，作为交换，热那亚于1768年5月15日同法国签署了凡尔赛条约，条约中已经无力回天的热那亚同意将科西嘉岛出售给法国。帕斯夸莱保利对此强烈反对，他将抵抗运动的矛头转向法国。1768年9月，法国入侵科西嘉岛。最初科西嘉的抵抗十分成功，在博尔哥战役中击溃了法军，但好景不长，一年后的1769年5月，法国卷土重来，在蓬泰诺沃战役中一举击溃了帕斯夸莱保利的军队，法军迅速占领全岛，科西嘉的主权宣告终结，科西嘉岛随即并入法国版图，成为法国大区之一。战败的帕斯夸莱保利随后逃往英国。3个月后，1769年8月15日，拿破仑·波拿巴出生在科西嘉岛的阿雅克肖城，他的父亲卡洛·波拿巴给他取名为拿破仑，意大利语的意思是荒野雄狮，在意大利的科西嘉语中发音为拿布利奥内·布奥拿巴。在科西嘉岛成为法国领土后，他把象征科西嘉的字母 U 从名字中去掉，转变为法语发音的拿破仑·波拿巴。卡洛·波拿巴与其妻子莱蒂西亚一共生过13个孩子，其中5个在婴儿时期夭折，只剩下8个。长子是约瑟夫·伯纳巴，拿破仑行二，并且拿破仑这个名字其实是他上一个哥哥的名字，他上一个哥哥在出生不久后夭折，卡洛便把这个名字给了之后出生的拿破仑本人。但要把8个孩子养大成人并非易事，经济来源全靠卡洛一个人。拿破仑的家族曾是意大利的贵族，其父亲卡洛·伯纳巴是科西嘉岛上的一名律师，他于1769年继承了家族的贵族头衔。科西嘉岛并入法国后，卡洛·波拿巴为了给家族谋求一个好的前途，于是决定效忠于法国。他们随即获得了法国国籍，路易十五也承认他们的家族为法国贵族，并给了他们家一笔助学金。正因如此，拿破仑获得了比一般家庭更好的教育机会。
1779年1月，卡洛把不到10岁的拿破仑和11岁的约瑟夫一起送去了法国欧坦的奥顿教会学校学习法语，但拿破仑仅仅经过了半年的学习，就在父亲的全力争取下被安排进了布里埃纳军校接受教育。初入校园的他腼腆寡言少语，并且因为个子矮小和出身常常被其他同学嘲笑和欺辱。另外，由于学习法语的时间不长，他说话带有很强的科西嘉口音，正因此拿破仑被看作是外来者。许多同学经常拿科西嘉的战败来嘲笑他。拿破仑因为这件事与其他同学发生了很多次冲突，甚至不惜动用拳脚，而老师却拿他完全没有办法。拿破仑很不屑于与他们为伍，常常一个人躲在角落里看书学习。拿破仑的数学、历史和地理成绩很好，这三门功课对他来说似乎有着很特别的吸引力，学习对他来说是相当快乐的事情。童年时期的拿破仑并不认为自己是法国人，他仍坚定地认为自己是科西嘉人，并且他的眼里只有科西嘉。他觉得是法国人侵占了他的故乡，而对于一开始学习法语，他其实并不情愿，他认为那是敌人的语言。他觉得在这所军校学习完全是为了复仇，他曾发誓等长大后也好好收拾这帮法国佬，同时也下定了要光复科西嘉的决心。拿破仑的家族虽然被承认为法国贵族，但生活却并不富裕。卡洛是家里唯一的顶梁柱，经济来源全靠他一个人，不仅要维持家庭开销，同时还要供好几个孩子上学，生活压力极大。由于生活拮据，拿破仑从小就没有零花钱，什么都买不起，这让本来就被欺负和孤立的他更加无法融入到其他同学当中。但或许是性格使然，拿破仑并不难过，他精力异常旺盛，依旧如饥似渴地学习，不去理会其他人。又或许在这种被欺辱与漠视的环境下，反而增强了他的自信心与革命情绪。14岁时的拿破仑就表现出了大人般的成熟，在他的哥哥约瑟夫决定放弃成为神职人员转而想当军官的时候，拿破仑相当严厉并且有理有据地对约瑟夫进行了批判，用几条理由就否定了约瑟夫想当军官的想法，也足可见拿破仑有着同龄人不具备的洞察人心的能力。就连其父卡洛·波拿巴也成了他批判的对象。卡洛曾在科西嘉独立浪潮期间担任过帕斯夸莱·保利的副官，科西嘉被法国吞并后，鉴于形势，卡洛不得不投靠法国。父亲的叛变行为使得拿破仑耿耿于怀，他常常在内心里谴责父亲与法国人为伍，但他同时也知道父亲的难处，知道父亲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他们兄弟姐妹和整个家庭。拿破仑一生中唯一敬畏的人是他的母亲。拿破仑的母亲莱蒂西亚·波拿巴从小就教拿破仑要有责任感，并在其他方面深刻影响着拿破仑，培养他坚毅不拔的性格，可以说是他塑造了拿破仑。也是在14岁这个时期，拿破仑开始阅读伏尔泰、卢梭和普鲁塔克等伟大作家的作品。回头想想，我14岁的时候都在干什么。时间到了1784年10月19日，拿破仑以优异的成绩从布里埃纳军校毕业，随后顺利进入巴黎军官学校学习。在此他将受训成为一名炮兵军官，学校的老师对他评价颇高，称赞他勤奋刻苦，爱钻研，拥有优良的品格和坚韧的毅力，觉得他一定能在未来的人生中大展宏图。但少年时期的拿破仑也有着那个年龄应该有的特点，他脾气暴躁，内向，不爱说话，总是独来独往，并且十分自私，在任何事情上都喜欢争强好胜。也就是在这个时期，拿破仑对法国的态度发生了转变。在法国求学的这几年，他从被动接受法国文化转变为主动去探索，开始阅读德尼·狄德罗和让·勒朗、达朗贝尔等法国著名作家和学者的巨作，并深受启蒙思想的影响。在学校老师耐心的引导下，他慢慢与同学们交好，性格变得开朗，成功融入到了同学们当中。在学校里，他曾多次展现出非同一般的领导才能，通常能做到一呼百应。他也逐渐摒弃掉了自己科西嘉民族主义者的立场，开始热爱法兰西这片土地。他对法国的热爱有时更胜法国人。1785年，拿破仑的父亲卡洛·波拿巴去世，卡洛的离去对整个家庭来说是沉重的打击，对家人精神上的冲击自不必说，最主要的经济来源成了问题，家里的顶梁柱倒了，让本就困难的家庭雪上加霜。年仅16岁的拿破仑承担起了家庭的重任，他曾多次前往巴黎凡尔赛宫求助路易十六，希望能得到帮助。鉴于拿破仑的贵族身份，路易十六愿意为他提供有限的资金帮助。
但这并不能完全解决问题。由于家庭越来越困难，拿破仑不得不在一年内完成学业。1785年9月，拿破仑通过毕业考试，以少尉军衔顺利毕业。他也是第一个在这所学校获得学位的科西嘉人。1785年11月，拿破仑奉命加入了驻扎于瓦朗斯的拉斐尔炮兵团。由于没钱乘马车，他大部分路程只能徒步行走。在部队的生活既枯燥又无聊，除了每天必须的训练和执勤，他也逼着自己去参加各种社交和娱乐活动，但这并不是他生活的全部。拿破仑的自律是惊人的，他把大多数空闲时间都用在了学习上。由于没有太多钱买书，他只能在书店里充当气氛组，如饥似渴的阅读。他尽可能多的研读对自己有用的书籍，数学、物理、历史、地理、军事、经济、气象、宗教文化和人物传记等等，都是他感兴趣的领域。他也热衷于研究中国、印度和印加帝国的历史，以及世界各国伟大作家的巨著，在历史和伟人身上总结教训和经验。在这种高强度的学习下，他几乎读完了书店所有的书，但他也不是彻头彻尾的白嫖怪，偶尔也能省下几法郎来购买新书。单纯的看书学习不能满足他，他自己也开始动笔，曾写过数十篇文章，大多涉及军事科技和历史，当然绝大部分都是关于科西嘉的。他同时对王权和社会的不平等有着自己独到的见解，他也不认可卢梭的某些观点，常常用写评语的方式来阐述自己的观点和看法。评语的第一句就是，所有这些我一个字都不相信，然后就是长篇大论。1786年，拿破仑的哥哥约瑟夫丢了工作，只得向他求助。拿破仑以探亲为由，坐船回到了他阔别七年的故乡科西嘉。他在家里待了将近一年时间，这段时间他不仅要为钱发愁，还要为家事操心，绝望始终围绕在他身边。他在繁重的压力下度过了假期，随后便返回驻地。这次拿破仑所在的拉斐尔炮兵团被调往了新驻地奥松，在这里他获得了驻地将军的赏识，得到了重用。此时的拿破仑还只是个少尉，这多少引起了军队中官居高位的人的不满。时间来到1789年，一场足以改变整个法国的大革命在黑暗中爆发，其导火索就是路易十六主持召开的三级会议，他直接点燃了这个积压已久的火药桶。1789年7月14日，巴士底狱被巴黎人民攻占。不久后，身在驻地的拿破仑也知道了这个消息，他非常认同革命的理念，但同时也反对军人卷入其中。很快，拿破仑意识到这场革命的动静和规模可能远超他的想象。巴黎国民议会的一系列改革举措使他兴奋无比，他希望能把握这次机会给自己谋一个上升渠道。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大革命走向了混乱，他开始对革命感到绝望，但他仍觉得这是个很好的机会，便萌生了利用革命思潮重振科西嘉的想法。他给流亡中的帕斯夸莱·保利寄去信件，帕斯夸莱·保利曾是领导科西嘉独立的领袖，是拿破仑心目中的英雄。在信中，年轻的拿破仑高调地表达了自己的想法，他认为这是个绝佳的机会。但保利并不喜欢拿破仑的高傲，他在给拿破仑的回信中表示，年轻人不应谱写历史，但拿破仑显然不愿被教做事。随着攻占巴士底狱的影响不断扩大，法国各地都出现了大大小小的起义和骚乱，拿破仑所在的驻地也爆发了混乱，发生了数起暴力抢劫事件。在一次镇压暴乱的过程中，拿破仑在街头架起大炮，直接向着暴乱的人群开火，造成了上百人的伤亡。但拿破仑并不觉得这有什么问题，他只是在执行任务。这里也可以看出拿破仑对于敌人那如同寒冬般的冷酷态度。在拿破仑心里，始终惦记着他的家乡。始于法国巴黎的大革命已经影响到了科西嘉岛。同年，20岁的拿破仑请假再次回到了科西嘉。他头戴象征自由、平等与博爱的蓝白红三色帽徽，回到了位于阿雅克校的家中。此时的拿破仑已经不再是那个极端爱国主义者了，他效忠于法国，同时也热爱着自己的故乡。他希望给落后的科西嘉带去先进的制度和理念，并为此付诸实施。此时的科西嘉岛存在着革命派、保皇派和独立派三股势力，其局面也是混乱不堪。拿破仑决定要为家乡拼搏一次，但假期毕竟是有限的。拿破仑也曾写信给上司，称自己在科西嘉遇到了紧急情况，需要滞留一段时间，但上级也看出了拿破仑的心思，在给拿破仑的回信中规劝他不要自断后路。
但拿破仑似乎想孤注一掷，称自己应该报效祖国，并一再表示了自己的辞职意愿，但他并没有真正递交辞呈，最终上级还是暂时革除了他的军官职务。也是在1789这一年，流亡中的帕斯夸莱·保利从英国回到了科西嘉，他想方设法重新获得了科西嘉的军事指挥权。法国大革命对他来说是一个难得的机会。保利是一个科独分子，同时也是个亲英派。拿破仑虽然欣赏他，但对于他想利用权力和革命形势背叛法国的行为感到厌恶。拿破仑知道保利并非是想真正让科西嘉独立，他只是想利用革命的混乱局势趁机坐上科西嘉的土皇帝，这与拿破仑遵循的革命理念相去甚远。他从此与保利之间出现了裂痕。1792年年初，由于受保利等人的唆使，拿破仑参与了攻打萨丁王国的战役，但这场战役却以失败告终。拿破仑也看出了保利并不重视自己，或许只是想拿自己当一枚棋子，并且他俩处在完全不同的阵线上，种种原因使得拿破仑与保利之间的关系彻底决裂。也是在这期间，拿破仑决定加入雅各宾派。拿破仑与保利的反目使他与他的家人陷入了危险的境地，他担心家人因此会遭到迫害。1792年6月中旬，他不得不带着全家人离开科西嘉，逃回法国本土。回到法国后，他们首先去了马赛，在朋友家暂时落脚。拿破仑把家人安置在了一栋被没收充公的房子五楼。莱蒂西亚有三个孩子，已经可以开始工作挣钱，拿破仑也得以安心离开。1792年6月20日，刚刚抵达巴黎的拿破仑就亲眼目睹了吴涛哭喊暴民攻击杜伊勒里宫。对于暴民杀害守卫和侮辱国王的行为，拿破仑感到十分愤怒。他说应该先用霰弹击倒几百名暴徒，那么剩下的就会四散奔逃了。同时他也对路易十六软弱无能的表现感到绝望，他觉得那不是一个国王该有的样子。拿破仑也曾在给家人的信中写道，如果路易十六骑上战马，那么胜利就会属于他。不久之后，拿破仑便返回了远在奥松的驻地。1792年9月22日，新成立的国民公会废除了君主制，并建立了法兰西第一共和国。1793年1月27日，已经成为普通公民的路易十六被送上了断头台。路易十六的死让其他欧洲国家的君主背脊发凉。欧洲各国为了封建专制的地位以及遏制法国的扩张，决定再次以武力干涉革命。由大英帝国、西班牙帝国、葡萄牙、萨丁王国、荷兰共和国、那不勒斯西西里王国和神圣罗马帝国，当然神圣罗马帝国里就包括了奥地利王国、普鲁士王国和哈布斯堡君主国，这众多国家和流亡军组成的反法同盟共同向法兰西第一共和国宣战。法国首先在北部遭遇挫败，英国与荷兰联军包围了法国北部的重要港口敦刻尔克，奥地利和普鲁士的联军在东部攻占了之前被法国占领的美因茨，并继续向法国边境推进。萨丁王国的军队开始从东部进攻格罗诺布尔，西班牙的军队越过比利牛斯山向法国领土袭来，法国陷入了四面楚歌的境地，各个战线的法军节节败退。时间到了1793年6月，在吉伦特派与雅各宾派权力交接之际，国内各个地区，尤其是西部、西南部和东南部各省，都出现了空前的叛乱和起义。这其中属盛行天主教的西部旺代省最为突出。由于受革命思潮的影响，西部各省都掀起了反天主教的运动，这直接激起了天主教教徒的反革命情绪。他们极力拥护王权，反对一切形式的共和与反教会主义。此时的国民公会太难了，不仅要面临国外强大敌人的威胁，还要面对国内众多的反叛势力，他们不得不紧急下令招募30万人的军队，并且颁布了一系列战时法令，一方面对抗反法同盟，另一方面镇压国内叛乱。在法国大革命前期，拿破仑一直是个默默无闻的军人，虽然那时他已经晋升到了中尉，直到一个契机的出现，让拿破仑的人生瞬间踏上了快车道。1793年7月，为了反抗新上台的雅各宾专政，马赛、土伦等几座南方沿海城市集体发生叛乱。叛军邀请英国和西班牙的舰队驶入港口，让他们驻防城市。英国在当时是绝对的海上霸主，其舰船的装备和防御都堪称一流，再配合岸上部队，使得这几座城市防御力爆表，国民自卫军久攻不下，而伤亡人数却在不断增加。为了尽快平息叛乱，国民公会从全国各个地区的驻地调集军队以作支援。
1793年8月25日，法军打败了位于马赛的叛军，并收复了马赛城。接下来，他们的目标是更加难以攻破的图伦，那里的港口停泊着很多英国和西班牙的战船，并且英军还在克尔海角和布伦海角高地上构筑了坚固的防御工事。联军方面拥有12艘战船、1000门大炮和将近20000人的部队，实力不容小觑。法军方面军队约有30000人，虽然人数占优，但重装备却少得可怜，大炮只有寥寥数门，并且还都是老旧的野炮和旧炮，根本不堪大用。指挥官则是由画家出身的卡尔托来担任，他对军事一窍不通。不出所料，法军从北侧发起的头几次进攻很快就被击退，在装备的巨大差异下，法军不得不以血肉之躯发起一轮又一轮的冲锋，双方陷入了鏖战。但没过多久，战局就因拿破仑的到来得到扭转。拿破仑在采购弹药的过程中拜访了同乡萨利切蒂，萨利切蒂多少知道拿破仑的才能，便把他推荐给了画家将军卡尔托。此时的拿破仑已经是上尉军衔，是一名合格的炮兵军官。1793年9月中旬，拿破仑奉命来到图伦前线。得到赏识的拿破仑瞬间就拟定出了一套作战计划，并否定了卡尔托等一众外行的决策。他随后便取得了军队的指挥权。事实上，刚刚来到图伦的拿破仑就看出了敌人的破绽，并且对己方军队的破烂装备和散漫无章的军纪感到担忧。他早已在心中有了盘算，由于军队缺少武器装备，他便派专人到里昂和格罗诺布尔等地搜集一切有用的军械器材，并且在哥们儿的帮助下搞到了100多门先进的大口径火炮以及大量弹药。他还在附近的奥利乌尔建立了一座小有规模的军械工厂。另外，他还征用了尼斯、瓦朗斯和蒙彼利埃一带的马匹，以用作运输工具，在马赛城及周边地区组织生产柳条筐，以解决炮兵的机动性和工事修筑问题。拿破仑在短时间内做好了一切前线和后勤的准备，便正式向图伦发动进攻。法军分为东西两线对图伦实施包围进攻，英军的大多数战船都位于小停泊场，并且还在克尔海角沿岸修筑了数座坚固的炮垒。这里是整个战场的战略要地，一旦控制住这里，就可以无死角地对大小停泊场内的舰船和图伦城内的英军发起攻击，并且可以切断大小停泊场的进出通道，对小停泊场内的英军战船实施困兽刀。正因此，克尔海角被英军重点保护，之后更是在克尔海角高地上构筑了一座更加庞大坚固的堡垒，法国人将其称之为小直布罗陀，意为难以攻破的直布罗陀岩山。可拿破仑是何许人也？他胸有成竹，有着一套无比巧妙且行之有效的作战方案。他先是率军在沿岸撕开一道口子，然后一方面下令把多数大炮都集结在海岸边，集中火力用烧红的炮弹对小停泊场内的英军战船发起攻击。事实上，这个做法十分冒险。另一方面，集中兵力和部分大炮对小直布罗陀和克尔海角发起猛攻。战斗中，为了鼓舞士气，拿破仑多次涉险，亲自上阵操作炮台。他亲力亲为的精神很好地激励了与他并肩作战的士兵，也间接整顿了军容军纪。但也是在此期间，他被一名士兵传染上了疥疮，从此留下了病根。在轮番的猛烈炮轰下，小停泊场内的英军战船开始起火和漏水，有的甚至开始沉没。9月20日，英军舰队见势不妙，在拿破仑攻占克尔海角高地之前就匆匆撤出了小停泊场，这正是拿破仑想看到的结果。1793年10月1日，图伦东线战场的法军在进攻法隆山地时遭遇挫败，无功而返。法军看似正常的一次失败，却给了图伦反法联军极大鼓舞。10月4日，联军出动数千人马，决定夺回两处重要阵地，但他们要面临的对手是拿破仑。这场小规模战役最终没能得逞。在军队指挥层，由于卡尔托的无能与傲慢，使得法军错失了一个不可多得的好机会，并让军队为此付出了沉重的代价，这让拿破仑十分恼火。他让好友萨利切蒂向巴黎发去报告，状告卡尔托的不称职。卡尔托于1793年11月上旬被调离图伦前线，接替他的是拉波普，但他也是个平庸无能的将军，根本无法胜任收复图伦的任务。
1793年11月11日，负责进攻小智布罗陀的法军士兵再也坐不住了，因为被俘虏的法军士兵正在遭受西班牙军队的欺辱和虐待。愤怒的前线法军决定擅自发起进攻，后方的军队不得不卷入战斗，局势瞬间一片混乱。由于情况紧急，拿破仑临危受命指挥了这场战斗。他异常冷静，一边指挥军队，一边飞快地思考对策，在很短的时间内就控制住了局势，并利用战场形势从前后包围了小直布罗陀。反法联军被围困，拿破仑有望一举将其攻破。可就在此时，远离战场的总指挥拉波普却突然下达了停止进攻的命令。由于战场瞬息万变，稍一犹豫就可能败北，反法联军趁机反扑，拿破仑不得不紧急撤退。就这样，胆怯的拉波普亲手葬送了一次关键性的胜利，拿破仑彻底炸了，估计他亲手枪毙拉波普的心都有了。从战场上狼狈撤退回来的拿破仑对着拉波普破口大骂，语言之难听，这里就不复述了。战败的消息迅速在军中传开，拉波普的中庸无能人尽皆知，许多人向巴黎派来的特派员提出要求，恳请罢免拉波普。随后拉波普被调离，杜戈梅将军接替总司令一职。杜戈梅的水平显然要比前两位高出许多，他与拿破仑在诸多事宜上达成共识，并着手制定了一系列计划。但就在此时又出了乱子。1793年11月29日下午，一支人民代表团前来视察前线战场，在此期间竟有人私自勒令士兵开炮，让新建成的炮兵阵地彻底暴露。第二天一早，便有7000多反法联军向西线阵地扑来，直接打乱了法军的进攻部署。无奈的拿破仑只好一边指挥军队有序撤退，一边想方设法牵制敌人。此时拿破仑的心情有多复杂就可想而知了，但依照拿破仑的性子，绝不可能就这么灰溜溜的撤退。他亲自率领一支军队绕道至反法联军的左翼，对联军发动奇袭，敌军瞬间一片混乱。在这场混战中，拿破仑还虏获了土伦反法联军总司令奥哈拉。此时杜戈梅也率军迂回到联军右翼，甚至一度要阻断联军的退路。见势不妙的联军紧急回撤，逃回了小直布罗陀要塞。拿破仑与杜戈梅的完美配合让法军化险为夷，出击失败的反法联军气势大减。奥地利见到土伦形势衰微，便拒绝了增援5000正规军的承诺，而这边的法军则是日渐强盛，援军和物资源源不断。1793年12月上旬，土伦前线的法军就已接近40000人。拿破仑和杜戈梅觉得时候到了。1793年12月14日，做好一切准备的法军对土伦发动了总攻。法军在阵前架设起数十门大炮，对着小直布罗陀持续轰击了2天2夜。纵使再坚固的堡垒，在如此密集且持久的火力下，也终将土崩瓦解。1793年12月17日凌晨1点，6000名法军士兵分4个纵队向堡垒发起了进攻。但此时却下起了大雨，经过数轮进攻以及多次的穿插迂回，在凌晨3点时，拿破仑率领的一支纵队突入小直布罗陀炮台，为后面的部队打开了缺口，这招致了敌人的疯狂反扑。拿破仑利用预先布置好的炮兵阵地和步兵方阵全力阻击。1793年12月17日上午10点，反法联军大势已去，放弃抵抗并撤离了小直布罗陀。法军乘胜追击，又经过了几个小时的激战，法军占领了整个科尔海角。在东西两线的合力围攻下，土伦的反法联军全线崩溃，位于大停泊场的英国舰队和西班牙舰队不顾风向，连夜逃离了土伦。法国顺势将土伦城收复，这场战役宣告大胜。拿破仑无疑是这场胜利中最大的功臣，他因为此次战役而一战成名，展现出了非同一般的军事才能。炮兵指挥官杜戈梅将军在写给巴黎陆军部的报告中毫不吝啬地夸奖拿破仑，我简直无法用语言向你们形容拿破仑的功劳。他知识非常丰富，智力相当发达，性格相当坚定，但这还不能够使你们对这位非凡军官的优秀品质有个最起码的了解。1794年1月14日，年仅24岁的拿破仑被破格提拔为炮兵准将。拿破仑的准将军衔是由罗伯斯比尔亲自任命的。当然，拿破仑破格晋升多半也归功于罗伯斯比尔的弟弟奥古斯丁·罗伯斯比尔，他被人称之为小罗伯斯比尔，与拿破仑的关系十分要好。
小罗伯斯比尔曾多次在罗伯斯比尔面前举荐拿破仑，此时正值雅各宾专政的恐怖统治时期，罗伯斯比尔也看中了拿破仑的才能，因此想将他与自己绑定在一起。一旦罗伯斯比尔被推翻和清算，那么拿破仑也会被殃及。果不其然，1794年7月28日，雅各宾专政被热月党推翻，罗伯斯比尔遭到逮捕，不久就被送上了断头台。与罗伯斯比尔派相关的人纷纷遭到逮捕和审查，拿破仑也因为与罗伯斯比尔兄弟存在的关系而被调查。他在25岁生日当天被逮捕，随后被关进了尼斯附近的卡雷要塞。忠诚的部下曾劝他逃走，但拿破仑拒绝了，他始终坚信自己是清白的。由于他与罗伯斯比尔之间存在的关系缺少证据，法庭还不能认定他有罪。如果拿破仑此时逃跑，那就等于直接承认了与罗伯斯比尔勾结的事实，那样的话，拿破仑就将陷入万劫不复的境地。经过一周时间的调查，由于证据不足，拿破仑被释放了。担保拿破仑出狱的是他的同乡萨利切蒂，但此前诬告拿破仑的也正是萨利切蒂。拿破仑并没有纠结此事，他后来在给萨利切蒂的信中写道，你要知道你陷害了我，我本来是可以复仇的，但我没有那样做，希望你好好反省自己。此时在法国旺代省，战争仍在持续，反动势力日渐强盛，而上级则开始有意识地针对拿破仑。1795年9月15日，拿破仑被任命镇压旺代起义。身为炮兵准将的拿破仑竟被编入了步兵团，这等于直接给他降级，并且他也不愿意把炮口对准自己人。拿破仑果断拒绝了这项任务，他随后就遭到了处分，上级一度要罢免他的准将军衔。这段时间，拿破仑的人生几乎跌入了谷底，整天浑浑噩噩，前途阴云密布。但之后不久，阴云便散去，拿破仑的人生又踩到了新的跳板。由于热月党近乎残暴的统治，从而激起了民怨，在英国的鼎力支持下，巴黎的保皇党认为这是个复辟波旁王朝的好机会，他们的势力不断壮大。从1795年9月27日到10月5日这短短九天时间里，巴黎连续爆发了三起规模空前且有组织的武装叛乱，使整座城市都陷入了混乱。巴黎的大部分地区迅速落入起义军手中，他们下一个目标就是国民工会所在的杜伊勒里宫。国民工会只得调集军队镇压，这项任务落到了保罗·巴拉斯和拿破仑身上。被重新启用的拿破仑申请了自主行动权，他的决策可以直接越过巴拉斯，这足以让他施展自己的才能。拿破仑调集炮兵在杜伊勒里宫布好防御，又在起义军途经的数条街道上架设起数十门大炮，他们都位于各个火力交叉要点。他还在街道两侧埋伏了数量众多的步兵，做好了迎敌准备。1795年10月5日凌晨1点，声势浩大的起义军对杜伊勒里宫发起了攻击，但等待他们的是密集的葡萄弹。起义军的先头部队冲进了拿破仑的大炮陷阱，没有丝毫心理准备的起义军被大炮打得措手不及。在几轮炮轰和枪弹的洗礼下，街道上满是叛军的尸体，活着的则是四散奔逃。接下来又有一支数千人的起义军向杜伊勒里宫的方向冲来，但在拿破仑猛烈的炮火下，起义军死的死，逃的逃。拿破仑率领的国民自卫军就如一道铁墙，死死挡在街道各个要口。起义军虽然人数众多，但却再难向前推进一步。10月5日下午6点，拿破仑结束了战斗，保皇党起义军全面溃败，国民工会取得胜利。这场镇压保皇党起义军的战役就是著名的蒲月之役。再次立下汗马功劳的拿破仑受到了极高赞誉，保罗·巴拉斯极力举荐拿破仑。短短半个月的时间里，拿破仑连升数级，他先是从准将晋升到中将，到最后直接成为了国内防军总司令，可谓是一步登天。值得注意的是，此时的拿破仑仅仅只有26岁，对于执掌军事大权的总司令来说，这个年纪过于青涩，但拿破仑担得起这份荣耀和职责。处在危机之中的法国也在这位年轻人身上真正看到了希望，被赋予众望的拿破仑担起了拯救祖国的重任。接下来，拿破仑要面临的对手就是由欧洲各国组成的反法同盟。拿破仑因为蒲月十三之役的胜利而一夜成名，荣升为内防军司令，这给他带来了荣誉、名望和金钱，从此进入军政界。但拿破仑并没有贪图享乐，他把得来的一切都给了家人，
拿破仑的哥哥约瑟夫和两个弟弟都获得了很好的职位，母亲也不用再过穷苦拮据的生活，甚至远方的亲戚都得到了他的帮助，拿破仑真正成为了一家之主。同样在仆役之役中立下大功的若阿尚缪拉迎娶了拿破仑的妹妹卡罗琳波拿巴，成了他的妹夫，并在拿破仑麾下担任将领，都政府也对拿破仑青睐有加，一时间拿破仑受到了国内外各界的关注和追捧，俨然是一颗耀眼的星星。他瞬间从一个穷困潦倒的底层军官爬上了常人难以企及的高度，并一脚踏入了上流社会，这使得他能接触到以往难以想象的人和事。也是在此期间，拿破仑认识了贵妇约瑟芬·德·博阿尔内。约瑟芬原名叫玛丽·罗斯·约瑟夫·塔契德拉·帕热利，是亚历山大·德·博阿尔内的妻子。亚历山大在罗伯斯比尔倒台前被送上了断头台，留下约瑟芬与两个孩子，一个叫欧仁·德·博阿尔内，另一个叫奥斯坦·德·博阿尔内。由于丈夫被判死刑，约瑟芬也受到了牵连，她随即被关进监狱。罗伯斯比尔垮台后，她获得了释放。获释后的约瑟芬开始出没于上流社会的沙龙，凭借着自身精致、优雅、美貌以及高超的社交技巧，使她在巴黎上流社会名媛圈非常出名。因此他也能接触到社会各界有权势的人物，这其中交往最多的就是保罗·巴拉斯。没错，他是巴拉斯的情人，但约瑟芬的光鲜只是虚有其表，他实际上非常穷困，不仅要抚养两个孩子，还要替他死去的丈夫还债，所以他竭尽全力去巴结有权势的人，不放过任何一次机会。一切的献媚和讨好其实都是为了生活，这就叫真实。而约瑟芬与拿破仑的相遇相当凑巧，为了杜绝再次爆发武装叛乱的可能，刚刚担任总司令的拿破仑就下令收缴民间私藏的武器，任何枪支弹药和长刀短棍被通通没收，约瑟芬家里的一把剑也被收缴，这把剑是约瑟芬的丈夫亚历山大生前的佩剑，这是亚历山大留下的遗物，对约瑟芬和他的两个孩子来说也是非同一般的意义。约瑟芬希望能要回这把剑。这一天，约瑟芬12岁的儿子欧仁来到拿破仑的办公室，欧仁向拿破仑说明缘由，希望能要回父亲的佩剑。拿破仑答应了这个少年的请求，为表感谢，约瑟芬亲自前来向拿破仑道谢。初次见面的两人便被对方深深吸引，可谓是一见钟情。拿破仑固然是军事奇才，但在恋爱方面却是个彻彻底底的小白。拿破仑在此前并没有真正谈过恋爱，因为他觉得没有什么比报效祖国和征战沙场更能让他兴奋的了，而眼前这个漂亮高贵的女人却深深吸引住了他。对于约瑟芬这种叱咤社交场的老手来说，搞定拿破仑这种情场小白简直是易如反掌，几乎是瞬间，拿破仑被约瑟芬的美貌和高雅彻底征服。虽然约瑟芬已经30多岁，但神态样貌依旧如同20多岁的姑娘。拿破仑内心直呼：“我与那曹贼何异呀！”而约瑟芬也对拿破仑的事迹早有耳闻，早就想认识认识这个年轻有为的帅气小伙，但苦于没有机会。这次的事件简直是天赐良机，约瑟芬自然不会错过。之后不久，拿破仑去约瑟芬的家中拜访了他。约瑟芬生活的窘迫在他的房子里展露无遗，但拿破仑并不在意这些，他也是从小穷到大的，对此深有感触，他并不会因为约瑟芬的贫穷而对他产生任何意见。约瑟芬受到了拿破仑的疯狂追求，并收到了很多封情书，但约瑟芬在这位年轻英才的追求下却显得犹豫不决。他喜欢拿破仑，但同时也惧怕这只野兽。年轻时的拿破仑做事很极端，他过剩的自我意识让约瑟芬感到苦恼，这使他迟迟不敢迈出那一步。而拿破仑对约瑟芬的痴情不仅仅是馋身子，他更看重约瑟芬的贵族出身。拿破仑一方面希望自己的后代足够优秀，另一方面约瑟芬与政界交往甚密，娶了约瑟芬便可以打消他在众人心目中还只是个科西家人的印象，他要以此向世人证明自己是个实实在在的精法。而巴拉斯几乎把对抗反法同盟的希望都寄托在了拿破仑身上，巴拉斯极力撮合拿破仑与约瑟芬，并答应约瑟芬任命拿破仑为意大利方面军司令，然后远派前线，不让他待在巴黎，也不让他与约瑟芬在一起，这足以打消巴拉斯和约瑟芬的顾虑。很快，拿破仑与约瑟芬陷入了热恋，虽然有诸多现实考量，但拿破仑对约瑟芬的爱是真真切切，不容置疑的。不久之后，两人就定下了婚约。非常奇妙的是，两个人都谎报了自己的年龄，约瑟芬声称自己只有28岁，而拿破仑表示自己比约瑟芬大6岁。由于约瑟芬的出生证明早已丢失，所以也无从查证。
1796年3月2日，拿破仑被任命为意大利方面军司令。1796年3月6日，拿破仑与约瑟芬正式结婚，但两个人并没有举办婚礼，一切都显得那么静谧。新婚仅仅两天后，拿破仑便起兵奔赴意大利。1796年4月5日，拿破仑向皮埃蒙特发动进攻，他率军越过阿尔卑斯山后，就遭到了奥地利和萨丁联军的阻击。在攻伐意大利的战争中，拿破仑并不是主力军，他只作为辅助力量。巴拉斯给他的主要任务是掠夺意大利。当时的意大利并未统一，是由各个公国和王国共同组成的，其北部地区归奥地利统治。即便如此分裂，意大利也少有战乱，加上自然环境优越，长期发展下来，使得这片土地变得美丽且富饶，是欧洲各国眼馋的宝地。而经过大革命摧残的法国也是穷得叮当乱响，饿极了眼的法国自然而然就盯上了意大利这块肥肉，但要攻取它并非易事。奥地利和萨丁联军在前线布下重兵，共计约8万人，并且装备都是一等一的精良。反观法军，4万多人的军队没有军饷，军服也都破旧不堪，活像是一群土匪。其部队的装备也是不忍直视，不仅缺少大炮，连最基本的步枪和弹药都十分紧缺，很多士兵只能抄着刀棍上战场。为了鼓舞士气，拿破仑在一次阅兵式上发表过一段著名的演说：士兵们，你们缺衣少食，而政府一无所有，无法满足你们的需求，我们只有令人钦佩的勇气，但这并不能带来荣誉和面包。现在我会把你们带往世界上最肥沃的平原，富庶和繁华在那里等待着你们，你们将得到荣誉、享受和财富。士兵们，面对这样的前景，你们还会缺少毅力吗？但军队中一些老兵却对这位年轻司令的演讲不以为然，他们认为拿破仑只会说大话。很多资历较老的军官也在私下抱怨，啊，凭什么任命这个毛头小子为总司令？我等征战沙场多年却不配拥有。一时间，反对拿破仑的声音不绝于耳，但这完全难不住他。除了鼓舞士气之外，拿破仑整顿军纪的手段也非常强硬。他知道自己这么个年轻司令，如果要在军中树立威信，那就必须要拿出严酷的态度。但凡是反对他的人，不论官职高低，脑袋一律半价。年仅26岁的拿破仑之所以能坐上高位，也正是得益于大革命带来的新观念。他让这个国家注重一个人的才能，而不是他的出身。拿破仑能在最好的年华成为统帅，不仅是他个人的幸运，也是这个国家的幸运。很快，拿破仑的表现就会让所有人刮目相看。面对兵力和装备都远胜于自己的联军，法军表现得毫不畏惧，因为他们知道，只要突破联军的防御，意大利就算是门户洞开，法军就可以长驱直入，届时他们就将得到自己想要的一切。拿破仑依旧采用了集中火力逐一击破的战术战法，利用步兵的灵活性来弥补炮兵不足的缺陷。他把兵力分成三部分，前卫19000人由马塞纳指挥，他将攻占蒙泰诺泰和戴戈，并在这两地阻挡奥萨联军。主力有12000人由奥热罗指挥，左侧为10000人由塞吕里埃指挥，他们将分别从西面、南面向切瓦发动进攻。纵使双方实力悬殊巨大，但联军的阵地还是被逐一拔掉，切瓦很快被法军占领。在拿破仑的率领下，法军一路势如破竹，继续向东北方推进，胜利一场接一场。经过数场战役，萨丁军队已经无力招架。1796年4月28日，萨丁王国被迫与法国签署了停战条约，萨丁就此退出反法同盟，开战不到一个月就投降，这投降速度堪比后来的法国。法军最终取得了蒙泰诺泰战役的胜利，意大利的门户被彻底打开，前线的捷报不断传回巴黎，拿破仑的名望进一步提高。在国内，他受到了无数人的追捧和赞扬，商店里挂着他的画像，歌剧演员们唱诵关于他的歌曲，上至政府公报，下至民间漫画，拿破仑都是当仁不让的主角，甚至还有以他的形象定制的纪念币。拿破仑已然成了当红炸子鸡，全国上下都在讨论着这位共和国的英雄。但此时都政府对拿破仑的态度发生了转变，迅速崛起的拿破仑让都政府感受到了强烈的威胁。都政官们认为，如果任由拿破仑这么发展下去，势必会有被夺权的风险，所以逐渐开始针对他。事实上，身在前线的拿破仑多半已经不听从都政府的指挥了，处于半失控状态。
督政府立刻任克拉克为特派员，派往意大利前线，以此接手拿破仑的外交事务。督政官们只看到了克拉克的聪明和野心，但却并不知道此人是个实实在在的内鬼。初到前线的克拉克受到了拿破仑的热烈欢迎，两人很快就搞好了关系。克拉克在这位矮小的军人身上看到了不一样的气势，他觉得拿破仑必定是未来的主宰，于是决定转投拿破仑。克拉克把督政府的计划全都告诉了他，这进一步印证了拿破仑的猜想。督政府进攻意大利，一方面是为了敛财，另一方面是想拿自己的胜利当作与德国媾和的筹码。实际上，督政府并不想占有意大利，只是想蹭蹭不进去。他们也不想在意大利实行革命，这与拿破仑的想法完全不一样。他被当成了谈判桌上的筹码，但此时他别无选择，他还需要来自督政府的支援。此时的约瑟芬在干什么呢？他正沉浸在欢愉之中。拿破仑在战场上的功绩让妻子约瑟芬享受到了实实在在的好处，无数人开始巴结他，因为他是胜利者拿破仑的妻子。这让约瑟芬更加出名，整天沉浸在花天酒地之中，似乎已经忘记了丈夫的存在。拿破仑离开法国后，几乎每天都挂念着妻子约瑟芬。他给约瑟芬寄去了很多封书信，热烈表达对她的思念之情。他希望约瑟芬能来意大利与他会合，但拿破仑狂热的思念却并没有得到约瑟芬丝毫的回应。此时在巴黎，约瑟芬正在和他的情人伊波利特夏尔打情骂俏。没错，在拿破仑离开后不久，这个多情的女人就出轨了。身在前线的拿破仑很快就知道了妻子出轨的消息。当了这么久舔狗的拿破仑此刻才幡然悔悟，他虽然挡得住千军万马，但却挡不住妻子的出轨。自此，拿破仑与约瑟芬的感情迅速冷淡了下来。现在把视线转向前线，孤军奋战的奥地利在拿破仑猛烈的攻势下且战且退，都灵和米兰等地纷纷失守，法军最终把奥军逼退到了曼图亚一地，欲对其实施围剿。最终，奥地利近20,000人的军队被迫投降，意大利战役以法国的胜利宣告结束，而奥地利则是割地赔款，比利时被割让给法国，意大利以北也成了法国的附属国。战胜的拿破仑为了犒劳军队，在意大利大笔捞钱。面对拿破仑抢劫式的清单，摆在各地政府面前的只有两个选择，要么主动提供，要么被迫提供。随后，拿破仑对意大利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革。他在北翼废除了封建制度，把六个小国合为一体，建立了齐斯帕达纳共和国，并为其制定了一部宪法，开始实行类似法国的共和体制。由于奥地利的战败，加上此前普鲁士、西班牙和萨丁的相继退出，以及各路联军的不断失利，第一次反法同盟最终于1797年10月彻底解散。唯独隔海相望的英国还在与法国保持战争状态。意大利之役取得胜利后，拿破仑回到了巴黎。他虽然被当成了英雄，浑身都散发着耀眼的光芒，但他也实实在在感受到了一股压力，这股力量就是来自于督政府。聪明的他意识到，如果长时间待在巴黎，一定会遭到来自督政府更加强力的打压，那样的话前途会如何就不好说了。如果想自保，那就必须离开巴黎。随后，拿破仑主动请愿攻打埃及，并且要为之后攻打印度开辟道路。督政府等的就是拿破仑这句话，他很快就被任命为埃及方面军司令。他的任务除了攻取埃及，还要遏制英国在中东地区的扩张。在远征之前，拿破仑做足了准备，除了整整30,000人的军队和2,000门大炮之外，他还带了100多名各个学科的学者，另外还有成箱的书籍和研究设备。在去往港口的途中，为了保证专家和行李的安全，拿破仑下达了一条著名的军令，让驮行李的驴子和学者走在队伍中间。1798年5月19日，拿破仑率领声势浩大的舰队从土伦港正式起航。1798年6月中旬，法军舰队抵达马耳他岛，想在这里稍作休整，补给物资。可马耳他骑士团并不欢迎法军的到来，他们极力阻止法军登陆。拿破仑见此情形，怒火中烧，他趁机下令占领整个马耳他岛，结果毫无疑问，法军获胜。拿破仑随后下令驱逐马耳他骑士团，但这个举动其实是不明智的。马耳他处于中立地位，对其大动干戈显然违反了国际公约，也违背了共和国的原则。并且由于马耳他是中立方，英国一直不敢对这块战略要地下手。如今马耳他被法国占领，那么英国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对其进行攻占，这为之后英国在地中海确立霸权地位提供了重要基础。1798年7月上旬，法军舰队抵达亚历山大港，军队在距离港口10多公里处登陆，并很快占领了亚历山大。
但此次行动是相当温和的。刚刚抵达埃及的拿破仑就大搞造神运动，声称自己是先知的后人，是来拯救埃及人民的，并且他还下达了非常严格的军令，要求军队必须尊重当地的宗教和习俗。法军的温和政策并未激起当地民众的激烈反抗。1798年7月中旬，拿破仑率大军和一支舰队沿尼罗河一路南下，攻取开罗。在途中，他们遇到了马穆鲁克的骑兵团，双方迅速布开阵势。战场地形十分平坦开阔，对步兵非常不利，而且法军也缺少骑兵，在明显不占优的情况下，拿破仑采用全新的步兵方阵来应对马穆鲁克数量庞大的骑兵，加上炮舰的支援，几番残酷的战斗下来，法军还是获得了胜利。马穆鲁克20000多人的大军被消灭殆尽，而法军只付出了300人伤亡的代价。这场关键性的胜利让通往开罗的道路畅通无阻，法军一刻不停地向前推进。在途经巨大的吉萨金字塔时，拿破仑向军队说出了那句著名的话：“士兵们，4000年的历史在注视着你们。”拿破仑在埃及的功勋不仅在于军事，在科技方面的贡献也同样重要。拿破仑带领的专家团不仅要为军队出谋划策，还为落后的埃及带去了先进的技术。除此之外，他们在文化上也有诸多建树。有一次，法军在修筑工事时，偶然发现了埋藏于黄沙下的罗塞塔石碑，这一发现令众人欣喜不已。随后，法军还组成探险队进入金字塔内，找出了大量象形文字泥板。拿破仑与众多学者对这些文物进行了大量研究，得出了诸多重要成果，这为日后的考古学和埃及古文明研究做出了重要贡献。在埃及征战的这段时间，始终有一件事萦绕在拿破仑心头，那就是他与约瑟芬的感情问题。拿破仑对于约瑟芬的出轨行为依旧耿耿于怀，他是那么爱她。为了报复不忠的约瑟芬，他惦记上了别人的妻子，与当地一个名叫宝林弗莱的女人成为情人，给约瑟芬也扣上了一顶绿帽。他们俩这种互利又不分离的行为，常人恐怕难以理解，但拿破仑自有他的考量。1798年8月2日，英国舰队和法国舰队在阿布吉尔海湾发生了一场交战。此次战役中，法国舰队被强大的英海军摧毁殆尽，原本有400艘战舰的法国舰队最后只剩下了2艘船，损失极其惨重。拿破仑继续东进攻打印度的计划也就此泡汤。由于舰队被毁，拿破仑庞大的军队被困在了埃及，短时间内无法回到法国。欧洲各国正是瞅准了这个机会，觉得没有拿破仑，你法国还能怎么样，于是迅速组成第二次反法同盟。这次成员国有神圣罗马帝国、英国、俄罗斯帝国、奥斯曼帝国、西班牙帝国、丹麦、挪威联合王国、那不勒斯王国、法国保皇党和波兰军团。法国再次高级。1798年10月，为了反抗法军的公然入侵，开罗爆发了人民起义，这遭到了法军的残酷镇压，有数千名暴动分子和数百名法军士兵死于这场暴乱。而咽不下这口气的奥斯曼帝国决定要夺回埃及，之所以有这个底气，也是因为有英国舰队的大力支持。拿破仑不由分说，他决定先发制人。1799年2月，拿破仑率领1.2万大军一路北上，向巴勒斯坦和叙利亚地区发动进攻，法军势如破竹，先是攻下了埃尔阿什利，然后是加沙和雅法，最后直接打到了圣让阿克城。在这里，法军遭到了极其顽强的抵抗，并且对方还有英国炮舰的支援，不多时法军就已伤亡过半。由于没有舰队和路上的补给，法军打不起消耗战，弹药很快就被打光，最后窘迫到只能冒险去战场上捡炮弹回来接着打。1799年5月20日，战场形势愈发不利，法军不得不放弃进攻。1799年6月，拿破仑率军撤回了埃及。圣让阿克战役的失败是拿破仑一生中为数不多的几次败仗之一。1799年7月下旬，拿破仑又在阿布吉尔港歼灭了驻守在那里的土耳其军队。经过这一系列战斗下来，法军可谓是损失惨重，不仅舰队全军覆没，陆军也大幅减员，战斗一直低迷，并且埃及的形势已经很不利于法军。此时又得知法国国内再次出现了动荡，形势所迫，拿破仑不得不放弃埃及，返回法国。1799年8月，拿破仑率领仅剩的2艘船从亚历山大港秘密起航，一路上他的行踪没有被发现。10月份的时候，他顺利回到巴黎。此时的巴黎可谓乱成了一锅粥，督政府几乎失去了组织能力，保皇党的势力发展到了空前的规模。刚刚凯旋而归的拿破仑被当成了救星，
很多人觉得除了拿破仑，再也没有人能控制住这种局势了。他们希望推翻这个贪婪无能的政府。此时的约瑟芬也给予了拿破仑莫大的支持，他通过自己的关系使拿破仑获得了许多政界知名人士的支持。1799年10月9日，在众人的支持下，拿破仑发动了戊月政变，成功推翻了督政府，彻底结束了各种恐怖统治不断上演的情形。拿破仑随即成为法兰西共和国第一执政。上台后的拿破仑建立了新政府，很快稳定住了国内局势，并对政治、教育、立法、司法、行政和经济等方面进行了重大改革。戊月政变的当天晚上，拿破仑下令起草民法典。1800年初，他正式下令民法典的起草工作。这部法典正是闻名于世的拿破仑法典，也被称之为法国民法典。它被分为3编35章，共2281项法律条文。第一编就是人法，其中都是有关民事权利的规定。第二编是物法，是有关各类财产所有权和其他物权的规定。第三编是获取各类所有权的方法的规定。法国民法典与后来的德国民法典一并成为人类历史的瑰宝，对后世影响极其深远，为后来国家乃至现代国家的民法典起草奠定了坚实的基础。法国民法典可以说是拿破仑一辈子最重要的成就之一。他对这部法典的起草重视到了变态的程度，每一项条文、每一个字都被他仔细斟酌。他也知道自己的这项创举将对后世产生多大的影响。现在把视线转到国外，此时的反法同盟正在虎视眈眈。同年六月，担任法兰西第一执政的拿破仑亲自率军出征，他再一次越过阿尔卑斯山，与奥地利展开厮杀。最终在马伦哥战役中再次击败奥地利军队。1801年2月，奥地利被迫与法国在吕内维尔签署了停战条约。条约中，奥地利正式承认法国对比利时和意大利北部的统治。这份条约的签订是第二次反法同盟瓦解的开始。同样在1801年，由于英国国内的问题，时任英国首相小威廉皮特被迫退位，随后由亨利阿丁顿接任首相一职。由于当时法国的影响不断扩大，拿破仑不断的对外战争让新内阁感受到了恐惧。温和的亨利主张与法国握手言和，而连年征战的法国也希望有一个喘息之际。于是在1802年3月27日，英法两国在法国北部城市亚眠签订了休战条约。条约规定，英国从马耳他、直布罗陀、开普殖民地和埃及撤军，法国也从那不勒斯和罗马教宗领地撤军。亚眠条约的签订代表着英国的退出，也意味着第二次反法同盟的崩溃。由于神罗和英国的相继跑路，反法同盟失去了主心骨，这个脆弱的联盟最终的结果只能是解散。但仅仅过了一个多月的时间，1802年5月，英国就翻脸不认账。虽然条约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但英国却很少遵守，非但没有从马耳他等地撤军，还屡次用武力挑衅法国，最后直接单方面撕毁了亚眠条约，再次对法国宣战，老传统异能了。拿破仑对此愤怒无比，他觉得英国必须得收拾收拾了。1802年8月，拿破仑修改了共和国宪法，将共和国第一执政期限改为终身执政。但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出拿破仑的野心，他的视野绝不仅限于法国，他要的是整个欧洲。此时的拿破仑已然有了帝王之志，这源于他从小对历史伟人的崇拜。他希望有朝一日也能成为像凯撒那样的人。如今自己身处高位，约等于一个独裁者，再也没有比这更合适的机会了。可他为什么不直接成为国王呢？因为他根本看不上这个头衔。拿破仑曾说，国王这个称呼已经过时了，毫无新意，只会让我成为继承了某个死人荣耀的人而已。我无意继承或依附任何人。皇帝这个头衔要比国王伟大多了，而且还有许多无法解释之处，让人有所遐想。1803年，拿破仑开始为侵略英国做准备。他亲率自家舰队，并纠集了西班牙与荷兰的海军，组成了庞大的联合舰队，决定越过英吉利海峡，给英国一点颜色看看。拿破仑虽然是陆地战神，但海战却菜得抠脚。他亲自任命的一帮所谓有经验的海军指挥也都是酒囊饭袋。法军舰队虽然庞大无比，但海战经验丰富的英国显然更具优势。英国舰队先发制人，法兰西联合舰队还没出家门口就被打得七零八落。这次讨伐英国的计划最终以失败收场。时间到了1804年初，拿破仑越来越能感受到波旁王朝间谍的暗流涌动。
他随时都有被刺杀的风险，这让他根本睡不着觉。为了起到杀一儆百的效果，他决定先拿当干公爵开刀。当干公爵是孔代家族的后裔，也是波旁王朝的成员，如今他正在莱茵河边境一带活动。可当干公爵是无辜的，法国国内的乱象很大程度上也跟他没有关系，但拿破仑依然觉得没有比他更合适的人选了，便很快下令逮捕当干公爵。他很快就被送上了法庭。1804年3月21日一早，当干公爵就被枪毙。对于处死当干公爵，拿破仑的哥哥约瑟夫是反对的，因为当干公爵是波旁王朝成员，是军权统治下的欧洲的象征，非法越境逮捕并处死他，无异于是对欧洲各国君主的挑衅，也是对千百万相信军权的欧洲人的挑战。一时脑热的拿破仑显然缺乏深思熟虑。也是在3月21日这一天，法国民法典正式颁布。1804年5月18日，拿破仑在巴黎举行全民公投，此次投票意义重大，废除了共和体制，改为帝制，这宣告了法兰西第一共和国的终结，法兰西第一帝国就此诞生，皇帝则由共和国第一执政即位，也就是拿破仑。同年，拿破仑的继子欧仁德伯阿尔内被他任命为意大利总督，让他代管意大利。1804年12月2日，拿破仑在巴黎圣母院加冕称帝。拿破仑的加冕仪式很特殊，全程都由自己把控。他从教皇庇护七世手中接过皇冠，亲手戴在了自己头上。随后，他加冕妻子约瑟芬为皇后，也是亲手将皇冠戴到他头上。从这一天开始，法兰西有了皇帝，拿破仑从此有了新的称号，即拿破仑一世。有很多人认为法兰西抛弃共和制并建立帝制是时代的倒退，可这种说法并不准确，事实也并非如此。拿破仑虽然建立了法兰西帝国，但同时也保留了宪法，再加上民法典的颁布，这使他成为了一个最不像帝国的帝国。对比之前共和国的混乱，建立一个高效的权力集中的帝国无疑是当下最优的选择，因为共和国的过度分权已经让法国吃尽了苦头。一年后的1805年，拿破仑又在意大利由教皇加冕为意大利国王。时间来到1805年8月，不老实的神罗奥地利又一次联合英国和俄罗斯帝国组成第三次反法同盟。雄赳赳气昂昂的俄奥联军经过巴伐利亚和乌尔姆，向法国边境袭来。1805年9月24日，拿破仑亲自挥师东进。10月中旬时，法军在乌尔姆战役中重挫了俄奥联军，阻挡了联军继续西进的脚步。之前联军有多傲娇，现在败得就有多惨。1805年10月下旬，英法海军在西班牙的特拉法加再次交战。这场海战毫无疑问是英国获胜，法国舰队则在这场战斗中被摧毁殆尽。此役过后，法国海军再也没有了与英国叫板的资本，法国与英国隔海相望。可正是这道自然屏障，加上法国羸弱的海军实力，阻挡了法国西征的铁蹄，这也正是拿破仑一直无法打入英国的主要原因。英国呢，基于这道自然屏障，加上自家强大的海军，就可以在海的对面为所欲为。拿破仑对此恨得牙根都痒痒，可奈何自己的天赋点全都点在了陆战上。1805年12月2日，拿破仑又在奥斯特里茨战役中击败了俄奥9万人的大军。由于法皇拿破仑一世、奥皇弗朗茨二世和俄国沙皇亚历山大一世的共同参与，这场战役也被称之为三皇会战。此战以法国的完胜收场，奥地利与俄罗斯被迫投降，与法国签订不平等条约。拿破仑还顺便巴得了奥地利引以为傲的神圣罗马帝国的称号，神罗的历史就此终结，第三次反法同盟也随之崩溃。他还把德国境内各个诸侯小国杂糅在一起，组成莱茵邦联，并承诺为其提供保护，算是收了一帮小弟，也为法国东面设置了一道缓冲区。1806年9月，反法联军又卷土重来，普鲁士纠集英国和俄罗斯组成第四次反法同盟。奥地利呢？奥地利这回是真的怂了。这次的反法同盟由普鲁士牵头，拿破仑随即做出反应。他首先联合盟国对英国实施经贸制裁，禁止英国商船靠岸，打不了你，我就制裁你。随后便整顿兵马，迎击普鲁士将近10万人的军队。1806年10月14日，拿破仑分别在耶拿战役和奥尔斯塔特战役中击败了普军，普鲁士军队几乎被消灭干净。拿破仑随即控制了德国大部分领土，并很快攻占了其首都柏林。看着很多人天天在那辱法，在这儿我只想说，1940年德军攻占巴黎，错误，1806年法军开进柏林，正确。
1807年6月，拿破仑又在波兰与俄罗斯军队展开交战，最终法军获得了弗里德兰战役的大胜，俄军惨败，俄国沙皇亚历山大一世被迫与法国签订和平条约，第四次反法同盟也就此瓦解。此役过后，法国领土达到了全盛，拿破仑个人也达到了巅峰。他身兼数职，不仅是法兰西第一帝国的皇帝，并且还兼任意大利国王、莱茵邦联的保护者以及瑞士邦联仲裁者，可谓是只手遮天。其哥哥约瑟夫也被他封为那不勒斯国王，他的两个弟弟路易·波拿巴和热罗姆·波拿巴被分别封为荷兰国王以及威斯特伐利亚国王。法兰西帝国成为了名副其实的欧洲霸主，这是属于法国的高光时刻。可还没高兴太久，法国又迎来了麻烦。1808年初，西班牙国内爆发混乱，国王卡洛斯四世被迫退位，其子费迪南七世继承王位。拿破仑非常机敏，他觉得这是个夺取西班牙的好机会，于是便以保护西班牙人民和王室的名号大举进军西班牙。法军很快占领了马德里，费迪南七世被迫退位，拿破仑随即封自己的哥哥约瑟夫为西班牙国王。法国的一系列暴行激起了西班牙居民的强烈反抗，西班牙各地陆续出现暴乱，而过于分散的法军无力镇压，并很快陷入了苦战。就在此时，搅屎棍英国介入了争端。1808年8月8日，英军在西岸登陆，并很快控制了葡萄牙，随后一路北上，牵制住了法军。正当法国深陷西班牙的泥潭而不能自拔之际，奥地利觉得自己又行了，不仅在背后偷袭了法国在德意志的领土，并且还联合英国、萨丁王国和匈牙利等国组成第五次反法同盟。而此时的法国已然不再是孤军奋战，周围都是自己人。法国阵营有莱茵邦联、意大利、西班牙、瑞士、那不勒斯王国以及荷兰王国等等，双方的实力相差并不大，甚至法国还更具优势。即使是这样，法国也不可避免地开始走下坡路。由于拿破仑对俄罗斯的误判，使得法军遭受了堪称毁灭性的打击，从此一蹶不振。坚持不懈的反法阵营才得以扳回一城。由于西班牙国内爆发叛乱，国王卡洛斯四世被迫退位。拿破仑瞅准了这个机会，想趁机将其夺取，于是便亲率大军攻占西班牙。可没想到，西班牙的局势远比想象的要复杂。拿破仑在西班牙实行的宗教改革激起了当地民众的强烈反抗，他所信奉的革命理念在西班牙并不好使。西班牙人恨透了法国人，很多法军战俘被西班牙人残忍的屠杀。更糟糕的是，由威灵顿公爵率领的西班牙民族主义者和临时掺和进来的英军死死牵制住了拿破仑数十万的大军，使法军深陷半岛战争的泥潭而不能自拔。这还不算完，东边的奥地利此时又回过了神，于是迅速联合英国和萨丁等国组成第五次反法同盟。形势所迫，拿破仑不得不放弃西班牙。1809年年初，拿破仑率军回到了法国，他需要稍作休整，然后就准备挥师东进，再次迎击奥地利。但此时的拿破仑还需要面临一个重大的问题，那就是他与约瑟芬之间的感情。说得更深一点，就是继承人的问题。由于约瑟芬已经没有了生育能力，拿破仑的皇位得不到继承。他虽然有继子，但继子还不足以继承皇位，他毕竟不是拿破仑亲生的。已经半只脚踏入中年的拿破仑迫切需要一个儿子，只有这样他的位置才能得到继承。可这正是约瑟芬给不了的。因为这层原因，两个人的感情迅速滑向了冰点。自从约瑟芬成为皇后以后，生活变得更加奢靡无度，每年的生活开销就高达上百万法郎，珠宝首饰、衣服鞋子多到几乎能堆满整座宫殿。即便掌握着整个国家的财富，也经不起这样的挥霍。拿破仑也曾多次因为花销问题与约瑟芬发生争吵，而约瑟芬似乎已经厌倦了这样的生活。他曾说道，自己不像是皇后，而更像是一个镶满珠宝的奴隶。也是因为这些原因，加速了两个人感情的破灭。1809年4月，拿破仑率军抵达前线，再一次迎击奥地利军队。在短短几天时间内，五战五捷。5月13日，直接打到了奥地利首都维也纳，但这遭到了卡尔大公的有力还击。法军在5月21日的阿斯伯恩艾斯林战役中惨败，军队损失惨重，拿破仑无奈只能撤退休整。7月5日，法军再次出击，并在瓦格拉姆战役中反败为胜，再一次占领维也纳。弗朗茨二世被迫投降，又一次割地赔款，并与法国签署了丧权辱国的维也纳合约。
第五次反法同盟就此瓦解。这次同盟是参与国家最少的一次，主心骨只有奥地利和英国，且只有奥地利一方出兵作战，其余的都在看热闹。1809年年底，拿破仑与约瑟芬的感情彻底破灭，他几乎开始厌恶约瑟芬，拿破仑主动提出了离婚。两人最后一次共进晚餐后，这场荒诞的婚姻在平静中宣告结束。虽然两人已经离婚，但拿破仑依然保留了约瑟芬皇后的尊号，她依然是法兰西帝国的皇后。转头说回奥地利，屡战屡败的奥地利已经没有了与法国抗衡的勇气，秉持着打不过就加入的思想理论，在1810年初，奥地利大公便把自己的女儿玛丽·路易斯许配给了刚刚离婚不久的拿破仑。当然，拿破仑也很乐意这门亲事，一是自己的继承人有了着落，二是能解除法奥两国的敌对关系，简直是一举两得的好事。自此，法国与奥地利从仇家瞬间变成了亲家，法奥结成同盟。一年后的1811年3月20日，玛丽·路易斯为拿破仑生下了一个健康的男婴，拿破仑对此喜出望外。在洗礼仪式上，他数次将婴儿举过头顶向众人展示，似乎在证明之前与约瑟芬生不出孩子不是自己的问题。收拢奥地利后，拿破仑帝国进一步壮大。拿破仑一方面把朋友搞得多多的，一方面把敌人搞得少少的。可天不遂人愿，总有小伙伴要出来捣乱。1811年末，法国与俄罗斯的关系开始恶化，上期视频中已经提到。在1806年，法国联合附属国和同盟国对英国实施了非常严格的经贸制裁，盟国中也包括了俄罗斯，各国都被禁止与英国发生贸易，英国商船渐渐从海上消失。拿破仑还下令逮捕境内的英国侨民和商人，并没收他们的财产。拿破仑想以此掐断英国赖以生存的商业命脉。正当一切有条不紊地进行时，盟国俄罗斯却翻了脸。俄国出于自身利益的考量，且对法国的扩张怀有很强的戒心，因此亚历山大一世决定不再与法国联合抗英。他单方面撕毁了俄法合约，与英国恢复了贸易往来。俄国的行为彻底激怒了拿破仑，在他看来，这就是赤裸裸的背叛，法俄的关系因此破裂。拿破仑决意要让俄罗斯付出代价，他随即把兵锋转向了莫斯科。拿破仑对俄罗斯用兵最主要的目的还是希望能用军事力量迫使亚历山大一世信守承诺。1812年5月，拿破仑召集了60万名士兵，组成了庞大的远征军，浩浩荡荡地开赴俄罗斯。这支军队由各个国家的士兵组成，其中包括法国、荷兰、西班牙、奥地利、意大利、威斯特伐利亚、莱茵邦联和瑞士邦联等等，将近一半的士兵不是法国人。拿破仑把军队分成了两个梯队，第一梯队44万人将作为进攻的主力，这44万人又被分为三路集团军，第一集团军共计约22万人，由拿破仑亲自指挥，他将作为左翼向维尔纽斯发动进攻，第二集团军约8万人，由拿破仑的继子欧仁指挥，他将作为右翼从科夫诺和格罗德诺一带向东推进，第三集团军共7.8万人，由拿破仑的弟弟热罗姆指挥，他将作为辅助策应拿破仑的第一集团军攻占维尔纽斯，剩下的第二梯队共17万人将和预备队一起留在后方。俄军方面，最初西部边境只有24万人，不足法军的一半，但也被分为了三个集团军。1812年6月24日，声势浩大的法军越过涅曼河进入俄罗斯领土。最初的战事还算顺利，法军的不宣而战打得俄军措手不及。由于法军兵力和战术的优势，俄国边防军无力抵抗，俄军被迫向后撤退。拿破仑乘胜追击，继续向俄罗斯腹地深入。由于通信的物理限制，沙皇亚历山大一世一天以后才得知法军已经攻入俄罗斯的消息。在与拿破仑和谈无果后，他决定发起卫国战争来保卫国家。亚历山大迅速调集军队阻击法军，但很快就被击溃。此时法军的情况也好不到哪儿去，已经伤亡近10万人。这并非全是战斗减员，而是因为俄罗斯恶劣的环境导致大量士兵出现了水土不服的症状，军中还爆发了斑疹伤寒这种恶性疾病，每天都有人因病死去，很多士兵忍受不了痛苦，只得开枪自杀。法军士气骤减，但这依然阻挡不了拿破仑继续前进的脚步。1812年7月8日，法军占领了明斯克，屁股还没坐热呢，便一刻不停地向莫斯科的方向前进。虽然一路上都有俄军阻击，但俄军总是稍作抵抗就匆匆撤退，引诱法军继续深入。这种龟缩战法让拿破仑十分恼火，他只希望快速结束战斗。此时的拿破仑已经管不了太多了，他的目标只有莫斯科，因为在他眼里，只有攻占了一国的首都才算是胜利，只有攻占了莫斯科才能迫使俄国投降并接受合约。但他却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都说兵马未
未动，粮草先行。拿破仑似乎把这项原则忘得一干二净。由于法军的急行军导致补给线被拉得过长，后方补给已然是不可能。他的想法是，这一路上的城镇和兵站应该会有足够的补给，但俄军的焦土政策给他泼了一盆冷水。沿途但凡是能补给和休整的地方都被俄军一把火烧了个干净，法军到达时只剩烧焦的废墟。疾病、饥饿和疲惫是行军路上的主旋律。经过艰苦卓绝的跋涉，法军终于在八月中旬抵达了斯摩棱斯克，并在八月十八日成功将其占领。俄军放弃斯摩棱斯克，继续向莫斯科撤退。而一路奔波、一路战斗的法军已经极度疲惫，军队严重减员，迫切需要休整。并且此时已经临近冬天，天气渐渐转冷。俄罗斯的冬天可谓是相当残酷，最高气温都在零下二十摄氏度。各种因素都在告诉法军，应该在斯摩棱斯克修筑防御、休养生息，以度过这魔鬼般的极寒天气。事实上，拿破仑最初也是这么想的，但他随即就改变了主意。他认为只需要半个月就可以攻入莫斯科，结束战斗，和平近在眼前，速战速决才是第一要务。于是便匆匆起兵，继续向莫斯科前进。又经过了一路的艰苦跋涉，拿破仑的中央集团军终于在1812年9月初抵达博罗季诺，此地距离莫斯科仅有125公里。拿破仑所率领的两支集团军最初在越过涅曼河时约有286,000人，经过一路疾病、饥饿与寒冷的摧残，此时的法军只剩下了16万人。这16万人也是极度疲惫，战斗意志低迷，而莫斯科近在眼前，法军已经没了退路，继续前进成了唯一的选择。但此时的俄军决定不再后退。米哈伊尔·库图佐夫被亚历山大任命为新的俄军统帅，他在距离首都125公里处的博罗基诺村附近，沿着科洛恰河修建起了防御阵地，数座堡垒拔地而起，并在法军到达之前再次加固了防御工事，只等法军前来送死。1812年9月7日，博罗季诺战役正式打响。这是一场规模庞大又极其残酷的战斗，双方都拿出了决战的姿态。俄军投入了180个步兵营、164个骑兵营、20个哥萨特骑兵团和673门火炮，总兵力达到了10万。法军投入了214个步兵营、317个骑兵营和587门火炮，总兵力达到了12万。库图佐夫把主要兵力都部署在了右翼，他的目的是想直接跨过科罗恰河，攻击由欧仁亲王率领的法军左翼，然后从后方包抄法军本部。这就导致俄军的左翼相对薄弱。拿破仑手下的得力干将达武元帅正是看中了这一点，他建议首先绕道至南边攻击俄军左翼，然后配合正面进攻对俄军实施包围。这是个很好的策略，但拿破仑认为这太过冒险，便拒绝了达武的建议。他选择直接攻击俄军正面，只把进攻俄军左翼的任务交给了兵力较弱的第五军团。拿破仑的首要目标是拿下俄军相对靠南的3个突交堡阵地。9月7日早上6点，随着法军大炮的一轮齐射，战斗正式打响。达武元帅命令康庞和德萨耶进攻最南边的一座突交堡，但军队刚刚穿过树林，就遭到了俄军猛烈的炮火，军队损失惨重。康庞和德萨耶双双负伤，达武见此情形，觉得十分棘手，便亲自率兵上阵。经过1个多小时的苦战，3座突交堡均被拿下。俄军随即发动反击，但被米歇尔内伊元帅的第24团所击溃。俄军不得已后撤一步，并不断从右翼向中央战场输送兵力。法军这边也在进行重整，双方几乎陷入了消耗战。若阿商缪拉元帅希望能一举击溃眼前的俄军，便请求拿破仑派出禁卫军以作支援，但缪拉的增援请求被拿破仑拒绝了。他担心第二天还会有战事，所以拒绝派出全部军队，但还是派出了禁卫炮兵军前去支援。下午3点时，欧仁亲王率军攻克了俄军的多面堡阵地，俄军被迫后撤。欧仁随即命令骑兵乘胜追击，但这遭到了后方俄军的有力还击，双方陷入了僵持。库图佐夫原本想从右翼包抄法军的计划也随之泡汤。为了尽快扩大战果，欧仁也向拿破仑提出了增援要求。拿破仑急了，你们老盯着我这支禁卫军干什么？也拒绝了欧仁的增援请求。就这样，双方的消耗战一直持续到了晚上。正当拿破仑准备明天再战时，俄军坚持不住了。第二天凌晨时分，俄军元帅库图佐夫意识到战场形势已经十分不利，与其幕僚商议过后决定撤退。他们的想法是，为了莫斯科一座城市而损失宝贵的有生力量实在是不值得，城没了可以再建，人没了可就什么都没了。就这样，博罗季诺战役以法军的胜利宣告结束。这场战役是拿破仑战争中规模最大和最血腥的单人战斗，法军约有28000人伤亡，其中包括48名将领。
俄军约有45000人伤亡，俄方优秀的指挥官巴格拉季昂和库莱索夫战死，双方加起来总共约73000人死伤。这样的伤亡人数对比其他战役好像并不算多，但要知道博罗季诺战也是单日战争，是一天内造成的伤亡人数，以此可见这场战役的残酷程度。据统计，7月9日这一天战斗下来，法军士兵总共发射了约140万发子弹，炮兵发射了6万多枚炮弹，消耗量可谓十分巨大。虽然法军获得了博罗季诺战役的胜利，但他们还不能就此停下，通往莫斯科的道路已是畅通无阻，最终的胜利近在眼前。1812年9月16日，法军兵临莫斯科城下，但眼前的一幕足以让所有人都傻眼。摆在众人面前的不是白雪皑皑的莫斯科城，而是漫天大火。战斗民族是好惹的吗？狠起来连自己都不放过。库图佐夫和巴克莱等人毅然决然放弃了首都，随亚历山大一起带着俄军和所有物资以及大部分民众撤出了莫斯科，继续向俄罗斯腹地遁去。为了不给法军留下任何喘息的余地，走的时候还一把火扬了莫斯科。法军到时，城中只剩下了10000多老弱病残和四处燃烧的大火，除此之外空空如也。这就是拿破仑想看到的结果吗？显然不是。他原以为攻占了莫斯科就可以迫使亚历山大妥协，可他哪能想到俄罗斯个个都是狠人，已成强弩之末的法军再也无力追击俄军。回看这场俄法战争，法军虽然屡战屡胜，俄军节节败退，甚至最后连首都都丢了，但法军始终没有任何主动权，一直被俄军牵着鼻子走，在东征的不归路上越走越深，致使最后落得个失败的结果。战场主动权始终掌握在俄军手里，法军在烧得只剩废墟的莫斯科城中休整了一个月，眼看与俄罗斯媾和无望。1812年10月18日，拿破仑决定启程返回斯摩棱斯克，此时正赶上俄罗斯的冬天，这一来一回的艰辛可想而知。1812年的冬天极为寒冷，而一路上的粮仓和村庄都被洗劫一空，法军面临的是极其尴尬的境地。俄罗斯的恶劣气候远超将士们的想象，士兵们是冻得冻死，饿得饿死。由于实在缺少食物，军中的战马自然而然沦为了口粮，一些士兵甚至割下自己身上的肉来充饥，其惨状无以言表。拿破仑是看在眼里，疼在心里，眼睛里透露出难以形容的悲伤。就这样，又经过了一个多月的艰苦跋涉，狼狈不堪的法军终于回到了斯摩棱斯克。此时的法军人数已经不足6万人，然而他们还不能停下脚步，因为后方的俄军随时都有反扑的可能。凭法军现在的情况，恐怕万难抵挡，他们必须尽快撤出战场。在逃亡的过程中，法军被别雷金纳河挡住了去路，虽然在短时间内又重新架起桥梁，但俄军及时杀到，已经渡河的法军毅然决然炸毁了桥梁，阻止俄军继续追击。然而此时还有近一半的法军士兵和盟军没能渡河，他们被俄军俘虏，随后被以残忍的方式集体处死。拿破仑率领仅剩的20000人落荒而逃。1812年12月6日，拿破仑终于回到了巴黎。经过这一系列事情，他整个人憔悴了许多，头发掉了大半。这场讨伐俄罗斯的战役无疑是彻彻底底的失败，原本60万人的大军最后只剩下了20000多人，但拿破仑始终不愿意承认自己指挥的失误，他把战败的原因都归咎于天气，他认为是俄罗斯的寒冬打败了他。法军败给俄罗斯后可谓是元气大伤，法国的地位开始动摇，拿破仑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欧洲秩序受到质疑，许多法国的占领地开始陆续出现民族独立运动，不可一世的法兰西帝国已经出现了分崩离析的征兆，而此时的俄国正是要趁你病要你命。亚历山大想趁此一举击败法国，彻底颠覆目前的欧洲格局。然而经过战争洗礼的俄罗斯也是元气大伤，损失了约40万人，但这依然阻挡不了亚历山大征法的决心。1813年3月3日，俄罗斯联合英国、西班牙帝国、瑞典王国和萨丁等国组成第6次反法同盟。法国的附庸国和一众盟友见到法国逐渐衰微，于是便集体倒戈，加入了由俄罗斯主导的反法阵营，这其中就包括了奥地利和普鲁士。面对近在咫尺的威胁，拿破仑又迅速组建起10余万的新军队，在莱茵河地区迎击反法联军。1813年5月，吕岑战役和包岑战役陆续打响，在这两场会战中，法军重挫了俄普联军的士气，给联军造成了重大伤亡。要知道，拿破仑重新组建的军队绝大多数都是缺乏训练的新兵，并且由于俄法战争的惨败，军队严重缺少大炮和战马。即使是这样，拿破仑所率领的法军依然能战败反法联军，可见其战斗力有多么恐怖。当然，法军这边也是伤亡惨重，迫切需要休养和调整。
1813年6月初，拿破仑向联军提出了停战协议，经过数轮协商，最终双方同意暂时休战两个月。在这短短两个月时间里，拿破仑尽可能多地购置大炮和马匹，并且四处召集军队。莱茵邦联为其提供了大部分剩余的军队，那不勒斯和意大利提供了10万人。拿破仑在短时间内又重新聚集起了数十万人的大军，勉强算是回满了血。短暂的休战过后，战争再度打响。1813年8月26日，反法联军迫不及待地向法军发起进攻。施瓦岑贝格率领20多万大军和数百门火炮，从南边穿过克鲁什内山，向法军的主要补给基地德雷斯顿发动袭击。紧接着8月27日，拿破仑率军抵达战场。尽管法军兵力少于联军，但拿破仑依然选择战斗到底。他巧妙地利用地形，将联军围困在了维尔斯河边。由于当天暴雨倾盆，打湿了联军的火药，致使联军的步枪和大炮成了摆设，这一仗没法打了。于是联军匆匆撤出战场，有10000多人被法军俘虏。这场会战，联军损失了约40000人，而法军只损失了10000人。就在同一时间，在战场的另一边，普军指挥官吕歇尔趁拿破仑在德雷斯顿作战之际，偷袭了麦克唐纳的军队，致使法军损失了20000人，另有20000人被俘，而普军只付出了数千人伤亡的代价。1813年9月6日，法军试图夺回已经丢失的柏林，好迫使普鲁士退出战争，可没想到中了普军的圈套，导致计划失败。此后法军几乎失去了战场主动权，拿破仑不想拖得太久，他需要一场决战来结束这漫长的战争。决战地点被选在了莱比锡地区。1813年10月16日，拿破仑以180000人的军队在莱比锡迎战由俄罗斯、奥地利、普鲁士和其他各国组成的30多万人的军队。这一次，幸运女神不再眷顾拿破仑。开战仅仅3天后，法军就损失近半，有60000人阵亡，20000人被俘，并且还损失了数十位优秀的将领，而联军也付出了50000多人伤亡的代价。已成强弩之末的法军再也无力抵抗，开始向莱茵河西岸撤退。莱比锡战役以反法联军的惨胜结束，法军的战败引发了一系列连锁反应，各个附庸国迅速摆脱法国的控制，宣布独立。法国国内更是出现了反对拿破仑的声音，法兰西帝国开始向着崩溃的深渊滑去。与此同时，战胜的联军不断向巴黎挺进，为了保卫国家，拿破仑至少发动了10余场战役来阻挡联军，可这都无济于事，反法联军的优势实在太大。这期间，反法同盟也多次向拿破仑开出停战条件，如果拿破仑放弃抵抗，那么他依旧可以做法兰西帝国的皇帝，并享有对比利时和莱茵河西岸的控制，但同时也要放弃对西班牙、荷兰与波兰的统治。这样的条件可以说是相当优厚，拿破仑至少可以偃旗息鼓，休养生息，待恢复实力后再战。可此时的拿破仑已经完全丧失了理智，他认为这是一种羞辱，并拒绝了反法联盟的条件，决心要战斗到底。1814年2月10日，反法联军已经逐渐逼近巴黎，拿破仑做出了最后的抵抗，发动了6日战役。他将率领最后仅剩的7万法军迎击联军50万人的军队。从2月10日至15日期间，总共爆发了4场战斗，联军共计损失了约18000人，而法军只损失了3000多人。虽然从始至终法军都是输少赢多，但却依然无法阻挡在人数上占有巨大优势的联军。此战过后，拿破仑大势已去，联军通往巴黎的道路变得畅通无阻。1814年3月20日，反法联军开进巴黎，拿破仑放弃了抵抗。同年4月11日，拿破仑宣布无条件投降，并与列强签署了枫丹白露条约。条约规定，拿破仑一世和其家族必须放弃对法兰西帝国、意大利王国以及周边其他国家和地区的统治。他被允许终身保留皇帝称号，并拥有对厄尔巴岛的统治权和所有权。他还将享有每年200万法郎的年金。1814年4月20日。拿破仑起身前往厄尔巴岛，这是地中海上的一座小岛。在去往厄尔巴岛的路上，拿破仑险遭暗杀。1814年5月3日，拿破仑与其家人被英海军押送至厄尔巴岛的铁岗镇，在这里，他花钱建起了别墅，开始了养老一般的悠闲生活。但安分显然不是拿破仑的性格，虽然他已步入中年，但内心复仇的火焰依旧在燃烧。在厄尔巴岛生活期间，他走遍了整座岛屿，不断反思自己的过往，并密切关注着欧洲局势和法国国内的情况。他已经做好了东山再起的准备。
拿破仑离开法国后，波旁王朝随即复辟。路易十六的弟弟普罗旺斯伯爵自立为法王，路易十八登上王位。可路易十八是个极其无能的君主，在他的统治下，法国变得无比混乱和贫穷，人民怨声载道。很多人开始怀念拿破仑统治的时期。拿破仑虽然是帝国的统治者，但他无疑是进步的象征，而路易十八只会让法国倒退，他的王权日渐动摇。欧洲方面，为了重画法国战败后的欧洲政治版图，各国在奥地利召开了维也纳会议。可欧洲列强之间在利益分配上寸步不让，致使各方的分歧越来越严重，各大国已经处在了战争边缘。而这正是拿破仑希望看到的局面，他意识到时机已经成熟。1815年2月26日，拿破仑决定起身返回法国，他带着600多禁卫军逃出了厄尔巴岛。拿破仑虽然统治着该岛屿，但也仅仅只是名义上的，他更像是被囚禁在这里，联军不断对他进行监视。在这种戒备森严的环境下，还能带着数百人逃出来，已经是不易。1815年3月初，拿破仑在昂蒂布的港口登陆，他一上岸就被民众认了出来，并受到了热烈欢迎，因为他曾是带领法国走向辉煌的英雄。很多人以志愿军的身份加入拿破仑的队伍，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重回巴黎。拿破仑回到法国的消息迅速传到了巴黎，路易十八一听就傻了，多次派兵攻击拿破仑，可派来的军队绝大多数都是拿破仑的旧部，他们见到曾经的皇帝欣喜不已，便立即倒戈加入了拿破仑的队伍。曾经一起征战沙场的将领又重新回归到了拿破仑麾下，他每向巴黎前进一步，队伍就壮大一分，以一个胜利者的姿态走在祖国的土地上。拿破仑一路上不断施展自己的传统异能，大肆宣扬自己将会完成改革，依旧会以宪法治国。他的一系列承诺不仅满足了民众的希望，也打消了一些人的顾虑。1815年3月20日，拿破仑终于回到了巴黎，他受到了整个首都人民的热烈欢迎，完全是一副凯旋而归的模样。拿破仑几乎是被抬着送进了杜伊勒里宫，而此时路易十八已经不见了踪影，他自知无力抵抗拿破仑，于是便早早的收拾铺盖卷逃出了法国。就这样，拿破仑兵不血刃地夺回了政权，重新成为法兰西帝国的皇帝。欧洲各国哪见过这种阵仗，于是又迅速组成第七次反法同盟，联军以70万人的庞大军队浩浩荡荡地向着法国扑来。英军指挥官威灵顿公爵亲赴战场，拿破仑自然不敢懈怠，迅速整顿兵马，挥师东进。拿破仑把位于比利时的英普联军作为了重点攻击对象。1815年6月16日，林尼战役打响。在这场战斗中，英普联军被拿破仑击溃，仓皇而逃。联军指挥官吕歇尔被击伤，这也是拿破仑军事生涯中最后一场胜利。2天后的6月18日，英法两国的军队在比利时小镇滑铁卢展开了一场历史意义重大的决战，史称滑铁卢战役。这场战役的规模很小，双方均不足10万人。拿破仑对这场战役表现得极为草率，他率领7.4万人和200多门大炮率先发起进攻。起初，拿破仑数次向联军左翼发起猛攻，这遭到了联军顽强的抵抗。几轮攻势下来，效果都不理想。无奈的拿破仑还是选择了与联军刚正面，法军骑兵不断向联军阵地发起冲击，联军起初无力抵抗，但由于法军步兵支援不力，骑兵的攻势很快被击溃，原本的优势被白白浪费，双方势均力敌，几乎陷入了苦战。直到傍晚时分，战局迎来了扭转。普军指挥官吕歇尔突然率军赶到，开始猛攻法军右翼，法军被联军的突然增援打得措手不及，阵脚一下全乱了。这种情况拿破仑也未曾预料，法军原本也有增援，但援军在瓦尔夫被联军阻击，致使其无法赶到滑铁卢战场。滑铁卢方面的法军再也无力抵抗，最终全面溃败。拿破仑随军撤回到了巴黎。战败后的拿破仑依旧获得了人民的支持，民众希望拿破仑能解散反对他的议会，并建立独裁统治。但拿破仑什么也没做，他似乎已经认清了现实，属于自己的时代结束了。他主动宣布退位，将自己的皇位象征性的传给了儿子拿破仑二世。由于从拿破仑重新夺回政权到再次宣布退位只用了约100天的时间，因此这个时期也被称之为白日王朝。新临时政府总理约瑟夫·富歇利力劝拿破仑一定要逃出巴黎，因为普鲁士军队正在追捕他。1815年7月初，拿破仑向法国西海岸逃去，他想直接逃去美国，但不知道是对祖国的不舍，还是希望能得到联军的宽大处理，各种思绪使他犹豫不决。在港口停留数日后，他最终还是没有启程。1815年7月17日，拿破仑被联军逮捕。
这次英国已经没有了先前的客气，他们决定不再保留拿破仑的皇帝称号，并将他流放到大西洋上的圣赫勒拿岛。1815年10月下旬，拿破仑抵达了这座贫瘠的火山岛，英国派重兵封锁了该岛，并对他进行严密的监视。拿破仑已经看淡了一切，再也没有离开过这里，他将在这座小岛上了却余生。在接下来几年的日子里，拿破仑过得并不开心，他心情极度抑郁，恨透了这座小岛，也恨透了身边的一切。他几乎每天都在注意自己的过往，同时开始撰写自己的历史。到后来，他变得更加沮丧，开始紧闭门窗，不愿出门，也不愿见任何人。在这种压抑的环境下，他的身体愈发糟糕。从1821年2月开始，拿破仑的健康状况急转直下，病情急速恶化。1821年5月5日，拿破仑去世，享年51岁。关于拿破仑的死因，时至今日仍然有着众多说法。在拿破仑死后不久，英国医生对他的尸体进行了解剖，判断他死于胃癌。但根据后来最新的研究报告显示，拿破仑应该是死于砷中毒。研究人员在他居住的别墅和葡萄酒杯中发现了大量砷元素残留，这足以说明拿破仑死于暗杀。1821年5月8日，拿破仑被安葬于圣赫勒拿岛上的托贝特山泉旁。1830年，迫于民众的集体压力，奥尔良王朝的路易菲利普同意将拿破仑的塑像重新竖立于旺多姆圆柱之上。拿破仑去世19年后，1840年，路易菲利普决定接回拿破仑的遗体。1840年12月15日，拿破仑的灵柩回到巴黎，整齐划一的军队肃立两旁，在庄重地通过凯旋门后，被安葬于塞纳河畔的荣军院。这是拿破仑的遗愿，他希望能将自己的骨灰安葬于塞纳河畔，安葬在法国人民中间，因为他深爱着法兰西这片土地和其上的人民。至此，这个时代伟人的故事就正式结束。回看拿破仑的一生，充满了传奇般的事迹。他在大革命中脱颖而出，拯救法国于水深火热，曾五次粉碎由欧洲各国组成的反法同盟，赢得了大小40余场战役的胜利，把帝国疆域推至巅峰，在世界军事史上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在内政方面，他也为法国乃至世界做出了重要贡献，通过颁布民法典，赋予法国人民更多权利。拿破仑就曾说过，我真正的荣光不在于打了40多场胜仗，滑铁卢之战抹去了关于这一切胜利的记忆，但有一样东西将永垂不朽，那就是我的民法典。时至今日，这部法国民法典仍具有十分重要的影响，它依然是很多国家立法的重要参考之一。拿破仑虽然是帝国的统治者，但他始终秉持着自由与平等的治国理念，获得了国内外无数人的支持，使法国形成了前所未有的凝聚力，一举铸就了法国在欧洲的地位，同时也奠定了整个欧洲的格局。他是当之无愧的政治家、军事家与资产阶级革命家，是民主主义和民族国家等理念的先驱者。虽然拿破仑成就不凡，但他也并非圣人，同样会犯一些愚蠢至极的错误，致使最后葬送了自己，也葬送帝国。关于他的争议也自始至终，同时代的美国总统托马斯·杰斐逊就非常厌恶拿破仑，他认为拿破仑犯下了诸多令人发指的罪行，使得整个欧洲乃至法国自身遭受了极大的苦难。时至今日，关于拿破仑的争议仍然不少，但要知道一点，任何一次伟大变革的背后，苦难和牺牲都是必然的。如果就事论事的话，拿破仑毕竟还是一个人，无法顾及太多，他的荣耀和污点并存于身。这里引用中国历史学家张之莲的一句评语作为结尾，拿破仑的资产阶级政权实现了战争、称帝和利益，但这不能推翻成果、法典和革命的反封建意义。